同学进到这个 OneNote 之后呢，您先从这边先注册一个哈，您可以使用会员的方式，你可以选择呢，你用 Google 的账号，好，或者是雅虎的 Windows 的，我比较不建议用 FB 哈，因为我发现有时候 FB 好像会有问题，好，所以您可以用这种方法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呢，您这边如果你想要用自己的信箱也是可以，就是你按注册这边，你就自己打入你的信箱，哦，打入你的信箱密码。不过第二个方法，它会寄封认证信给您，所以你要去收信。那如果你觉得这样也太麻烦，没有关系，还有更简单的，当客人就好。访客登录，好，那你进来的时候呢，这边滑过来，这边会取得一个访客代码，有8位数会自动产生。那你把那个代码记下来，下次呢用相同的代码打在这边，那就可以继续学习。好，那您有加入的群组，有做的笔记，有做的那个学习记录，都会继续把你保留，都 OK 好。所以你看在这边，如果你按下去，代码在这边就产生了，好，在这边就产生了。那如果呢，你这边没有记起来也没关系，因为你进去之后呢，一样还是会看到。好，你看在右上角这里有没有一样有看到那8位数？好，那建议各位呢，您在进来之后可以在这边先更改一下你的个人资讯，好，个人资讯了。那不管你是用刚刚的社群的账号登录，还是你呢是用这个注册的或用访客的，这都只会影响到 OneNote 显示的名称而已。哦，不会影响到你原本的账号，所以你把这边改的时候呢，那我们的资料，各位手上的话，您有看到一个心智图的版本，对不对？因为我想说那个页数太多，我就印一页给你就好了。好，那待会呢，您加入了之后，在这边发现里面有一个叫做群组，好，进到群组里面呢，第一个就是我们的啦，有看到的哈，就在这边，所以您从这里点进来，那我们今天的所有的内容都放在这边。那么各位呢，您回去之后一样可以继续学习，因为我这个课程也是开放的，啊，也是开放的哈。所以如果说各位你以后你想不用不同账号也没有关系，这个课程都开放的。有没有看到？找到之后右上角这里有个加入，你把它按一下，你就会看到我们的资料喽。这样是不是进来了？OK 哈，所以您记得是从发现里面的群组哈，群组就像我们讲的班级的概念一样，课程比较像是教材而已，啊，比较像是教材哈。那您有加入过之后呢，下次您在这个群组这里，就直接可以直接从这边进来了，就不用再来找发现这里，哦，就是这边是公开的课程，你还没有加入的找这边，已经加入的课程或群组就找这里。好，那您进来之后呢，你会先看到我们往下走，有没有看到我们的简报呢？在这里有一个简报哈，有进来了。不过我发现那个字有一个跑掉了哦，在这里，这样 OK 了哈。你可以往后跳到你所需要的地方去，哦，要所需要的地方去。那这个顺便广告一下，因为下一次的研习就是要介绍这种简报的制作方式。哎，因为跟各位平常看的比较不一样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这个呢，我们会再跟各位说明。那么您往上走哈，我们研习主要的内容都在哪里？都在上面这个任务里面，好，都在任务里面。所以你进来之后打开这里，有没有看到我们研习资料在这边的？好，那每一个单元里面呢，你打开就会看到，好，就会看到。那像刚刚呢，您现在手上拿到的这个版本，黑白的，对不对？看彩色的，请看这里。而且这个版本跟各位的又有一点点不一样，因为我在增加一些东西进来。好，所以如果说你想要找到我们的教材，记得进到哪里？任务里面，好，进到这个任务里面就可以看到。这样有没有问题了？没有的话，那我就把话先还给您，麻烦大家先加入一下喽。